9月10日，有八卦媒体晒出郭碧婷近日抱女儿逛公园的画面。当天，郭碧婷抱女儿外出，身边不仅婆婆跟老公，但是保姆助理一个不少。有人帮郭碧婷拿包包，有人推着宝宝的婴儿车。小奶皇作为豪门金孙，出行阵仗影响很大，绝对是集万千宠爱于一身，被家人照顾得很周到。郭碧婷依然是很休闲的穿搭，黑色半袖搭配玫红色宽松罩衫，看起来特别舒适。一路上，她抱着孩子，还轻轻被宝宝拍背，小朋友又肉嘟嘟的，十分可爱。大概是孩子体重日渐增长，郭碧婷不时变换着抱他的姿势，尽量将小朋友抱紧。在他身后，保姆和助理也紧紧跟随。之后，郭碧婷蹲下来休息了一会儿，又抱起小朋友来到路边。随后，一行人乘车离开。虽然小奶皇每次外出都有保姆跟随，但是在大家的偶遇照中，他不是被爷爷抱着，就是被爸爸妈妈抱着。可见，即便有保姆，家里人还是亲力亲为，足见对小奶皇的宠溺。